队开班会。全网最幸福的流浪狗，跟着铲屎官周游世界，在20多个国家标记地，并且还拥有遗产继承权。这只中华田园犬叫棍哥，几年前在天津街头四处流浪，浑身伤病，每天食不果腹，过着居无定所的生活。幸运的是，棍哥在某天遇到了现在的铲屎官。从这天以后，棍哥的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改变，往后每年的这天也成了棍哥的生日。但没过多久，铲屎官接到公司的命令，要铲屎官前往国外工作，命运的齿轮就此转动。因为铲屎官不想让棍哥独自留在国内，于是他就带着棍哥往北京跑了无数次，为棍哥办理了出国手续。因此棍哥就和铲屎官坐上通往异国他乡的飞机，在经过数个小时的飞行中来到了目的地。从此棍哥过上了开挂的生活。在国外，棍哥每天都能在草地上自由自在地奔跑，乘坐各式各样的交通工具通往世界各地，坐过火车去巴黎，坐着地铁漫游伦敦，在游轮上遨游爱琴海，坐着游艇驰骋在地中海。渐渐的，棍哥习惯了与铲屎官在异国他乡相依为命的生活。不管铲屎官去哪里，棍哥都会跟着他们一起坐在巴黎埃菲尔铁塔下欣赏美景，在意大利看古罗马的斗兽场享受全世界最美味的冰淇淋，看过巴塞罗那的圣家堂，在世界上最小的国家梵蒂冈漫步，坐在希腊的圣托里尼的岸边看过最美的日落，去瑞士看欧洲最高的阿尔卑斯山，在棍哥过生日时去荷兰品尝世界最有名的蛋糕，在世界各地留下足迹。铲屎官因为害怕自己发生意外，棍哥没人照顾，还写了一张遗嘱，将自己30%的遗产留给棍哥，来保证棍哥的生活。你羡慕棍哥的神仙生活吗？